我只想给你给你宠爱，这算不算不算爱？我还搞不明白。快乐的事想和你分享，难过想给你肩膀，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。我好想对你对你宠爱，才短短几个礼拜，心情坏因为你不在。有一道光暖暖的洒下来，忍不住的小期待，因为爱。小红书。